们都知道，现在俄乌战事都还在打，结果没有想到是，现在俄罗斯的后院失火了，它被攻击了，被谁攻击？天哪，竟然是有20头的北极熊，这么多！这个地方是哪里？这个地方是俄罗斯的柳青岛，然后你看到它。怎么会有房子呢？我们在台北买不起一间房子，怎么北极熊自己在柳青岛有房子？其实不是，这个是之前俄罗斯他们的一个科研站，然后呢，科研站研究做一做没有下文之后呢，离开了。离开之后呢，这些房子就是废弃在那个地方。对，那废弃的地方其实平常没有人管，但是呢，因为最近极端气候的关系，融冰越来越多，所以当冰块融化之后呢，北极熊被德维，北极熊就偷偷的流到了这一个柳青岛上面的科研站上面。结果你知道吗？他们竟然也没有吵架，也没有玩 gay 球趴，这也太多了吧！大家就这样说，一群北极熊，你知道吗？总数量大概多少？总数量多达200多头的北极熊。然后有一些北极熊的家庭就住在一间套房里面，有一些呢北极熊是单身的，自己也找一个房间。这种情况其实是非常非常的罕见，但其实专家告诉我们说，你看到的这一个像是童话故事般的画面，其实暗藏危机。什么危机？是不是他们的生活空间越来越小，越来越小？所以呢，海冰持续融化的情况之下的话，你现在看到的是到柳青岛去。把这些科研站给占领了。如果以后海冰越来越小，越来越小，人类就会变成他侵犯的一个对象，人类可能会被他攻击，你知道吗？这是什么画面？这是在挪威，挪威有一个民众遇到了北极熊，他在想说，北极熊，我有什么好怕你的？我手上有什么？有猎枪。你知道这个画面是什么吗？有没有看到这个火？他是直接开枪他不是对着北极熊打，他是想要用开枪来吓他。所以呢，有没有开火？开火了，你知道北极熊 Who 怕 you 就直接往前喷北极熊去追他了，到最后这个枪拿着，赶快就往回跑。所以呢，其实北极熊是少数会把人类视为猎物的动物之一，为什么？因为对北极熊来讲，我们真的是比较瘦小，所以呢，你在过去也看到一个画面，北极熊会攻击摄影师。他看到你在拍的时候，他把你的大炮、把你的镜头当成什么？当成攻击的武器。所以呢，北极熊会直接冲上去去攻击的。所以在这种画面的话，你要想你这种画面。你看起来好像很可爱，但是如果当你对上北极熊的时候，你要特别注意，因为它会把你视为猎物。宏观取材，厘清真相，犀利精准，深入剖析，时刻掌握关键，新闻时事不漏接。老时段，新气象，我是钟浩和，关键时刻2.0全新出击。